白天咳，晚上不咳，这个就是症状是呼吸道感染、感冒、肺炎、支气管炎、梅浆菌感染跟黄绿粘稠痰，就是你刚刚讲的北医女绿，哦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这等级最高的是不是？等级最高的，对，你是第一学府哎，是。你有听过这个吗？白天咳，晚上？其实我有一阵子白天咳蛮严重的，而且那时候其实困扰我很严重的原因，是因为那时候通告真的很多，有时候白天可能一跑下来就2、3个。炫耀的说法？没有，我就在诉说一个故事。然后有时候你知道我们在录影，比如说我们在讲，然后比如说别的来宾在分享故事，我说我在旁边是咳到我要把那个麦整个遮住，然后或者是你要为了不要咳出来影响录影，你会一直这样。就是一直憋，然后你就会一直很痒，然后觉得就很像气喘，然后要深呼吸，对，然后到你憋不住的时候，完了咳死，就是你不憋还没事，你一憋它就咳，然后咳到我遮麦也没有用，制作人偷偷从旁边递水进来给我喝，我已经喝掉1箱水了也都没有用，就是会一直咳一直咳，然后之后才发现是因为我那时候好像就是录影都穿太少了。你终于发现这件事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因为摄影棚真的很冷，然后像我就是一个敬业女艺人，然后以前就常就是那个寒流来就会穿那种细肩带或大露背啊，然后这边整个胸口气管都露出来，然后那个整个支气管在外面，吹，然后那个支气管是这样被吹到，气管是怎样在外面？开放式，就是那个冷风这样一直吹到我，感觉就是支气管好像都缩起来，就是完全没有办法抵抗，就是会一直咳。你今天这一套就是最好保护支气管的衣服啊！真的。对，但是我又怕热，所以就是后面还是要露一下。这是什么？散热，后面还有这样剪裁，还是有散热。OK， 那时候还蛮困扰我的。所以你晚上都不会咳？那一阵子真的是白天大咳，就是白天会一直咳，然后反而是快要入夜了就没事。对，真奇怪咯。对，像我就是白天大咳嗽的那种人，我一起床就会一直因为过敏的关系咳嗽，再加上有一阵子又支气管炎，我就一直猛咳，咳到腹肌都出来了。然后我就觉得没有吧？真的，腹肌会出来，就是一直猛咳，但是我会觉得喉咙有痰，我就会硬咳，还会叫我老公拍我的背，用力一点，我想把痰给咳出来，就是导致越来越严重。但是腹肌不会出来，对。